嗨，我是晶晶。结束在澳洲6年的生活后，我献给了自己一趟旅行——纽西兰公路之旅。这里是我最想拜访的国家之一。本以为能跟当时的旅伴同行，但最终我们各自走向不同的平行线。于是我又再度回到一个人的旅行。有时候，有些人的出现其实只是为了陪彼此走一段，就像在这趟未知的独旅中相遇的旅人。这趟旅行我没有认真安排，甚至带着面对冬日的恐惧，确定了天数，买了机票，安排了主要动线，然后跟随着自己的心再次上路了。离开澳洲，半夜抵达基督城，入住背包客栈。隔天一早捡了几罐调味品，之后去取了预定的车。我选择在家有中文客服，方便沟通，服务还不错，并给予完善的提醒，各位可以参考。我选择了省油的小车，并加保了全险和道路救援。出发啦！远方的山像舞台布景一样展开，阳光把亮度开到最大。刚上路的时候是既紧张又感动。这是我第一次看见雪。在澳洲生活时，我很爱随着季节移动，避开冬季。朋友约雪山工作，我都拒绝。没想到我居然在刚下完大雪的时候，独自来到了纽西兰。入住 Hakka House， 晚上在厨房用简单的晚餐。隔日一早起床，我被雪山与湖景撼动了。我想，我才正要开始见识纽西兰的美。出发前往 Astro Cafe， 一家曾被誉为世界最佳景观的咖啡店。这里可以360度观星与观湖，也是重要天文观测站所在地。我选择了户外的座位，欣赏景色。回到了蒂卡波湖这边散步，想看看白天的牧羊人教堂。这里有很多可爱的小兔子。到处散步与摄影，直到晚霞时刻，天空染上了渐层的紫色。之后去附近的超市买了牛排，在厨房准备晚餐，跟刚认识的一位女孩分享，是一位日本女孩，游牧工作者。她旅行的方式是搭巴士和找人接送，也可以参考这个玩法哦。Hakka House有这个公告，让司机跟乘客可以留下联络方式。我人生第一次除冰霜。晚上带女孩去牧羊人教堂看银河。准备要离开蒂卡波啦。顺路送女孩到她的住宿后，我就继续上路啦。路上经过了这个 Lakeview。时间再次凝结在此刻。到了著名的鲑鱼生鱼片店，在这里可以遥望远方的 Mountain Cook。我在这条直通 Mountain Cook 的壮阔公路停了下来。也帮一位独旅的女孩拍了照。抵达这晚要停留的住宿，我感觉这里与世隔绝。没想到后来在这认识了几位朋友，在纽西兰打工度假的2个女生，还有正在环游世界的韩国男子。还在厨房遇见可爱的台湾家庭，邀请我一起共用晚餐。
这天要来去爬山啦。因为没有登山杖，我在有冰的地方我滑倒了好几次，让我一度很想放弃。感谢这路上健行的人很多，在需要的地方会有人扶一把。看着一路上的美景，走着走着也就快要抵达了。一共会经过3个吊桥，远方的制高点就是库克山了。最后终于抵达冰川河的源头处啦！就在终点处遇见了昨晚的所有室友们。我们原本的3组人，最后变成一团一起回程。回程的路上变得好热闹，多了很多的笑声。晚上住进 Hakka House 的 Mountain Cook 青旅，这里没有超市，政府为了环境保护管制，所以餐厅也不多，忘记准备食材来这了。这天要去塔斯曼冰川徒步啦！2天前在蒂卡坡的青旅，听一位旅人说，到纽西兰不来看冰川太可惜了，因为冰川随着地球暖化正在消逝中。我因而在半夜讯息的代办抢到了名额。直升机上看到的景色已经很震撼了。导游非常的专业，一路上有很多的解说。可以从狭缝中看到冰层。看远方的落石。抵达冰川洞了，冰川随时都在消融、移动与崩塌。梦幻的冰蓝在阳光的照射下，呈现宝石般的湛蓝色。在这里停留了许久，好好感受这大自然的鬼斧神工。边走的路上，路过这个令我惊艳的停靠站，心沉醉在这里的平静。远方那座山就是库克山，再往下一点就会抵达高地乡村鲑鱼。然后在这里好好享用午餐。路过的停靠站忘记在哪了，像是撒上巧克力粉的冰淇淋。抵达瓦纳卡，先去 check in， 之后去超市采买，回厨房准备晚餐。迎接瓦纳卡的早晨。今天计划悠闲感受小镇。先来朝圣传说中的孤独树，好多人想着跟他合照，他其实一点都不孤独啊。后来巧遇了一起冰川徒步的女孩，她帮我留影。之后在小镇逛逛，买了一条羊毛围巾。之后在地图上找到这个点，开出了镇外，一个如天堂般静谧的地方。沉浸在此度过整个傍晚。晚餐吃了这家炖肉摊饭，非常好吃，是个可爱热情的老板。这天本来想去走 Lois Peak Track，
衡量时间与气候，忍痛放弃，该走短程的 Mountain Iron Track。虽然短程，但胜来有一段很陡，也是让我走得很喘。但到了上方，会觉得一切都值得。瓦纳卡很可爱，心中升起好想在这生活的声音。可惜呢，这天看不见夕阳。傍晚因为一通电话翻搅心情，心也突然蒙上一层阴阴的滤镜。但路还是会继续走。从瓦纳卡到皇后镇，很多人会走皇冠山脉公路，但因为这条路法家弯多，路狭小，在冬天经常积雪结冰，所以我改走6号公路。冷下路过了水果小镇，在这停留片刻。经过这个漂亮的地方，我停下来摄影。这里也是个挑战高空弹跳和滑索的地方。抵达皇后镇啦！第一站我先到了奇异鸟动物园，我超级期待的。它是纽西兰著名的鸟 Kea， 它们有强大执着的拆解欲，是非常聪明搞怪的孩子。要把它们装进笼子可不容易了。来了，要来看 Kiwi 啦！ Kiwi 只在夜间行动，需要管制进入这区，禁止摄影，所以我就拍这个保育影片给大家看咯。忘记它叫什么了，很不怕生。旁边的男孩有点害怕它。鸟动物园旁边就是天空缆车了，底下是溜溜车。这里可以俯瞰美丽的皇后镇，夕阳时刻真的太美了。这里有提供付费全景摄影服务，当场印出照片作为回忆。我在这里吃点东西，直到天黑，坐缆车看夜景。听说是 CNN 评比全世界最好吃的汉堡。厨房如火如荼的在准备食材，有少量的室内座位。皇后镇我一样住 Haka House， 走出住宿直接面湖，前面就有停车位，虽然也是要卡位，但仍然很方便。早晨散步一下就要上路啦，这天有我最期待的行程，要去格林洛奇骑马。前面的红色小屋就是象征性地标，这里真的是好美好美的小镇啊！红色小屋，平静湖畔，镜面般的湖面掀起一波波涟漪，底下还有小鱼悠游着。我是后来才知道，从皇后镇到格林洛奇的路被称为世界最美的公路之一。可惜这段路我没有用影像记录下来。逗留许久，差点忘了活动开始的时间了。我选择的马场是 High Country Horses， 1小时的初学者路线会过溪河，可在网页上选自己适合的方案。行前会有基本的操作说明。我原以为会有人在我旁边牵着马走，结果教完就要我往前跟上队伍啦。刚开始还是挺紧张的，但很快就熟悉了。这样走在大自然里，让我感觉无比自由。而且马是我最爱的动物，虽然一路上我的小马一直想吃草。这里也是魔戒的拍摄场地，下次再来我也想要报名走更远的方案，还可看见远方的雪山哦。过小溪的时刻来了，我的小马吃饱就渴了，一直想要喝水。
这让我有一点紧张。No. 后来领队在这里停留，为每个人拍独照留念。其实这活动也是我前一日才知道的，成了我这趟旅行最大的满足。那些曾经担忧的寒冷、黑冰，还有不够明确的计划，最后都被路上的风景和意外的收获给取代了。一边走一边拥抱未知，真正踏出去后，我明白了，恐惧其实只是对未知的想象。